这一轮牛市哪些板块才是二级市场最大的机会？我们都知道在整个加密货币它有很多的一个板块啊，比如说一层二层公链，对吧，啊，比如说符文板块，比如说 AI 板块，比如说秘密板块啊，还有平台代币板块，不管你是买 BNB 啊，还是 OE 的这个平台代币，还是 GMX 还是 GNS 等等，还有 RWA 板块， BRC20 游戏等等啊，隐私，它有非常非常多的一些板块，包括 DeFi 对吧，啊，包括这个预言机。那在众多的这个板块当中啊，到底哪一个才是二级市场今年或者说明年最大的机会，或者说到底哪两个板块？因为板块它其实是势能，我们选对板块可能就选对了，或者说做正确了 90%。 首先我们先筛板块，板块筛完之后，那比如说秘密板块，那么秘密板块我们应该到底怎么选？秘密代币当中我们也知道有非常非常多，对吧，啊，如包括啊，选完 AI 板块，那 AI 板块当中也有很多的代币，比如说 RNDR TAO FET AKT， 包括大家可能比较多的，尤其是新韭菜啊知道的比较多的啊，这个世界币 WLD， 那到底应该选择哪一个？但能看板块的话，这个是我之前自己记录的或者说关注到的一些代币啊，它其实就有不同的板块，包括 POW 对吧，这个叫工作量证明也是一个板块嘛，啊，它有这个 ETHW， 比特币其实也是，大家也可以通过这个 CoinMarketCap 这边呢，其实我们就可以在这个 Category啊，就是这个分类这边能够找到它更多，对吧，包括你看它这边有提到这个叫符文，是不是，啊，符文板块啊等等， DeFi 2.0 太多了太多了啊。那我们其实热门的有些很小众的我们就不说了啊。 OK， 那我们就来一个一个的分析，为什么是秘密板块呢？啊，其实这个很简单，大家其实啊，但凡已经进入的有经验的，我们在过往啊，过去三个月，过去六个月，大家能看到很直观的表现。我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比如说这个是我的这个收藏列表，我们能发现 OK， 这个比特币不说，以太坊不说， BNB 不说， Solana 不说，对吧， Solana 这个属于这个公链嘛，然后我们可以去看这个 PP 是不是就秘密板块。其实我觉得为什么是它，其实就看数据表现嘛，因为我们来加密货币其实很简单，我们是为了干嘛，对吧，我们是不是来充值信仰的，我们是为了赚钱的。那你看90天PP 涨了8倍，对吧，60天也是增长，30天也是增长，7天也是增长。那我们去反观我们买的一些公链，是不是，你看我买的这个 TIA， 哎呀，现在都被套着，我买个11000刀啊，然后呢差不多是13块钱买的啊，13块美金，现在是 8.5， 你看买了多久啊，买了两个月三个月，从来没有回调过啊，这个真的是会让人丧失掉信心的。然后第二个呢，就秘密板块一般都是全流通，这一轮大家都知道散户都不愿意去接盘了，为什么，很多都有天量的解锁呀，天量的解锁，比如说我之前买了那个 PYTH 预言机的龙头 R 啊，我买了那个 Arbitrum 对吧，我靠一查哇，还有天量的解锁，就价格不变啊，但是呢其实市值已经增长很多，那就是庄家在出货在赚钱啊，散户在接盘呀，是不是。然后呢我们可以去看这个BOM 对吧， Book of Mimi， 你看它的一个增长，是不是，你但凡看这个绿色的啊，你就发现 Floki 也好对吧，啊，这个帽子狗也好，虽然说最近这个两个月表现差一点，但90天也增长这么多， Floki 是不是， BOM， 然后呢包括这个还没有上到币安的这个 Popcat 啊，今年这个猫系列，这一期视频会非常的一个经典啊，然后大家可以去看看，关于就是说啊，我之前也录过一个，就是这一轮啊，最大的一个财富密码的趋势是什么，就是秘密板块当中的一个新系列，叫猫系列，狗系列，蛙系列大家都知道啊，然后猫系列我在之前的视频有分享过，大家可以去看一看啊，就秘密代币趋势分析啊，可能是本轮牛市最大的财富密码，然后除了 PP 帽子狗 BOM 啊，哪些啊，或者说这些这几个秘密代币它的潜力非常的一个大啊，但是呢你要大家也要注意一下它的一个上限，因为像 Popcat 它现在是在 Gate.io 可以买到，就很多人会关心那我应该怎么买，这边呢顺带说一下，就是像 Popcat 跟那个 APU 这两个呢，其实让我赚了挺多钱，大家都知道最近三个月四个月行情真的很差，很多人就是不亏钱已经很牛逼了还想赚钱，对吧，我可能就是这两个相对而言是在我众多的标的当中让我赚了一些的赚了应该有个两三万美刀，其他的真的裤衩都快亏没了，尤其那个符文的容易啊，哎呀，符文的这个 Ruin Coin 容啊呀，我都亏很多。然后呢，这个 APU 啊 ，APU 这个代币
然后包括这个 Popcat， 它确实是让我赚了蛮多，大家可以看，你看这个 APU， 它近90天涨多少，60天涨多少，30天7天啊，然后呢这个24小时对吧，我每波吃了两次，每波赚了个 20%， 每次会买个1万刀到2万刀吧。然后这个 Michi 呢，它是在没上这个交易所，它得在这个网页啊链上去买 Michi，我之前是赚过一些，然后后面被我卖了，现在我就是这两天刚好价格我感觉这个其实不是很猛，我就先买了个50刀，相当于让它放到钱包，不然它不显示嘛。 OK， 然后的话 SC 这个 Shark Cat 啊，这个是我比较看好，但是我买多了一些，我买了3万多刀，现在其实是一个亏损的一个状态，我只能放着了啊，但我相对还是比较看好它的，你看买了3万多刀，现在价格你看今天又跌到只有15000多。然后呢这个 Bunny 呢还行， Bunny 我现在是赚了多少，我看一下是76万，我买的时候是5000多。其实这个代币很有意思，一开始我1600买的，我买的时候特别早啊，那时候还不到 1.8 万美金，那时候才180万美金，那时候才100万美金。然后后面我觉得哎不错，我就加，你看啊，我就加到5000多啊，后面一度亏啊，反正这个链上冲土狗真的是非常的，我觉得跟玩合约也没多大的区别啊，因为运气成分真的非常非常的大，你哪怕基本的筛选项目这些12345你都可以去找好。但我录制过一期这个系统的这个选这个链上冲土狗的一个方法论，大家可以去看看25万每刀冲土狗的一个实操，大概大家去看看，我觉得如果你们感兴趣的啊，是可以少部分的资金去试一试啊。我刚才讲了一个点忘记接着讲了，就是说像如果你想买 Popcat 买这个 APU 这样比较火的这个猫系列的代币对吧，它上了交易所，然后的话但是又没有上币安，那这边的话我推荐大家用这个 Gate.io 这个交易所，因为这是我自己在用的。 Gate.io 呢它在上面的这个 mini 代币的上新速度还是比较不错的，然后呢品类呢也是比较齐全的，然后呢他用我的这个推荐码或者说注册链接的话，你可以拿到 15% 的一个交易手续费是永久可以返的。 OK， 这样的话其实你还是能够省下不少的一个返点的这个推荐一下，因为很多人可能不知道怎么买，因为如果他已经上了交易所，你其实就没有必要在这个链上去买嘛，链上经常失败你知道吗，你看我经常买，我可以给大家看一下这边经常有这个失败的机会，你看失败对吧，有时候又滑点交易深度又不够乱七八糟的，因为他没上交易所的话没办法，上了的话我肯定是在交易所买对吧而且呢我刚才讲你说只是一个代币 Gate.io 有，那我也没有必要说为了一个代币我去 Gate.io 去买还要去监管，关键是他的这个 mini 代币的这个丰富度确实是不错的，我基本上要买 mini 基本上就是在这个OE 的这个 Web3 钱包或者说 Gate.io 上那币安不说，币安的话其实比如说 PP 这些主流的本来就是我长期投资的标的，那我肯定是币安，所以我目前个人的一个实操呢是 OE 钱包 Gate.io 和这个币安三个交易所结合着用，之前我也下载过火币下载过这个BitGet 下载过这个还有什么非常多抹茶也下载过后面的话都买过一两颗，后面我全部把它卖了我觉得就是太复杂了，我就保留这三个平台就行了。 OK， 这个强烈推荐大家可以去用记得一定要填这个推荐码或者说注册链接注册你才会有返点你要是直接注册那后面的话就不能改就很可惜OK，那我们来讲讲这个 mini 代币，刚才给大家去展示过是不是你看不管是 APU Popcat 然后 Boom 对吧 Floki 然后呢帽子狗 PP 我们都能发现它的表现就是很好，为什么买它就是因为它的表现好呀对吧，它为什么会表现好是不是因为基本上第一个点的全流通嘛，第二个呢就是它的这个共识比较强嘛，共识比较强因为就散户能看懂比如说我讲这个TIO 这个 AI 代币当中的 TIO 你知道它干嘛的嘛对吧，你大概知道 AI 加算力对吧， AI 加算力或者 AI 加算法等等 OK， 那再往细一点你跟别人讲说你讲点细节我听听讲不懂对吧， PP MIMI 这样的 MIMI 代币你需要怎么讲嘛，就是哇就是这个互联网的梗文化呀非常的流行对不对你随便讲你看当年那个马斯克一喊单舵几它涨到多少大家比较好去理解，所以种种原因包括是散户的一个机会，那散户现在大家知道很多 VCB 对吧，一上交易所就是动辄就是
上亿或者三四亿的一个市值，它没有多少空间，散户都不愿意去接盘啊。所以 VCB 今年你看表现都很差啊，不管是公链、游戏还是其他，你看哪一个啊表现好嘛，对吧？连这个以太坊至今就对吧，一直阴跌，一直下降，我3500买的，现在2800多，还在被挂着呢啊，一直被套着的。但这个呢，因为是比较头部的这个代币，它哪怕被套，你就只能熬嘛，你能等，但你会觉得它不会归零。其他的代币你买错了，那说实话，对吧？那你一个是机会成本说错失了，第二你本金的成本损失也比较严重。所以这个买咪咪啊，这不需要说，这个共识在这，包括就是链上的这个土狗，大家可以去看看，每天这种冲的这种热度，这种激情，对吧？非常的夸张。所以说整个这个不管链上的咪咪还是二级市场的咪咪，它其实都是非常的火，无非就是链上的咪咪啊，我之前讲过，就是哪怕像 PopCat、Michi、ShagCat 这样的比较热门的这个猫系列的，但是呢，如果它上不了币安的话，它整个的市值的天花板我会觉得还是会很难突破10亿美金啊。所以大家要注意，比如说 Michi 它现在我之前记录的表它是204天啊，2.04亿，对吧？2.04亿啊，那它比如说涨到10亿美金，最多有5倍嘛啊，但一般而言可能6到8亿美金，所以大家要去看啊，像这个比如说 PopCat 呢，它当下是有个5亿的一个市值 ，PopCat 五亿的一个市值，然后的话啊，你要它现在只是上了那个 Gate.io， 没有上这个交易所啊，没有上这个币安。那你去买它的话，你要去注意它短期的这个波动利润应该还是可以，长期的话不一定会有很大的一个比如说好几倍的一个空间。这边我给大家搜一下啊， PopCat 我其实已经都 watch list 过啊，在这边这个是链上显示的，对吧？啊，百万千万亿，你看4.6亿，对吧？4.6亿，所以4.6亿的话它可能还有个两倍的一个空间啊，但别觉得两倍少，关键是它这样的一个代币，它的共识强度，我跟你讲，它很多的币你要涨个一倍两倍，它要熬到明年一年半，但这样的币的话，可能它不需要，可能几个月，对吧？或者说它没不然不说几个月，如果你做短线的话，在10%-20%的波动的利润是比较香的。我们可以去看这个 PopCat 的一个表现嘛，对吧？最近7天也涨了4%，最近30天涨了300%，最近60天涨了50%，就这么一个逻辑，这也是我选它的一个原因。但是呢，它不太能够重仓，大家能明白吗？啊 ，Mimi， 你要知道哪些能让你重仓，比如说 PopCat， 它只有上了二级市场啊，上了这个币安，对吧？上了币安的话，它可能对标的是什么？对标的就是帽子狗啊。啊，它可能就是那个狗系列当中或者蛙系列当中的这种融一融啊，它可能就是要上到10亿美金或者说20亿美金这样子，那时候你可以重仓3万刀、5万刀、10万刀都没问题。现在的话一般而言控制到1万到2万刀，我之前其实 PopCat 我一开始还是买了3万多刀，买多了一点。那 PopCat 也好啊， APU 也好啊，我一般可能就是只会给它2万刀左右吧，啊，正常的就1万刀左右啊。这个 APU 其实还好， APU 它当下的一个市值应该不是特别的高， APU 的话我看一下，我们可以在这边去搜索一下 APU 的一个市值，应该是2亿左右啊，它没有达到5亿。那像这样的一个代币它涨到5亿应该是问题不大，你看这两天涨得比较猛，应该来达到了3亿，对吧？它涨到个6亿呢还是没什么大的问题啊。所以说这样的一个代币，但是当它的市值都跑到6亿的时候，你再去重仓的话，它整个的幅度就会少一些。OK， 这个呢就是关于秘密当中哪些应该怎么选，其实已经给大家讲了，就是它分为两种，一种是什么啊？首先我们要选板块嘛，对吧？啊，第一选板块啊，板块的话就我们讲的这个主题系列，对吧？狗系列、猫系列啊，猫系列其实是第三，还有个是青蛙系列，对吧？蛙系列啊，蛙系列的话就是 PP 嘛，然后呢猫系列，然后呢才是其他动物系列。对吧？这个就是我们永远要有这个框架思维，我们选横向的看大势，大势在哪？狗系列不需要说，狗系列已经是，对吧？开创性的舵机、施比、Flocky、Bonk， 对吧？啊，等等，这个狗系列。但是呢，正因为它这个已经比较强势了，它的空间没太有机会了嘛，对不对？比如说舵机、施比，你再去买，你还能涨多少呢？那蛙系列的话，大家都知道 PP， 对不对 ？PP Bomb。是吧？啊，包括刚才那个 APU， 它也是挖系列，你看，所以你就会知道我先选板块，那我就知道狗系列我哪些买，哪些不买。
蛙系列我买哪些，重点买哪些，哪些不买。猫系列对不对，猫系列就 PopCat Michi、下个 Cat， 这个就刚才跟大家讲的，这个是第一个要选的一个方法。第二个是什么，第二个就是有没有上币安，这个很关键啊，因为币安决定了它的一个上限啊，决定了它的一个下限啊，你懂吗，决定了它的一个下限。但凡上币安，它下限可能像这些比较厉害的 PopCat， 它可能都不会低于10亿啊。在没上币安，它只上了这个非最牛逼的交易所，对吧，比如说二流三流交易所，那它基本上它的上限有限，大家能明白吗？所以这个是一个很关键，它这个上限有限的情况下啊，它就会意味着什么啊，你无法重仓。比如说 PP 对吧，价格合适你可能敢买10万刀20万刀，它消化得掉，它的这个流动性对吧，每天的交易量就有这么多。所以说有选这个哪些系列，第二个呢就是说在这个有没有上币安啊，第三个对吧，第三个怎么选，第三个呢就是说那这些都定完之后，比如说我确定是挖系列对吧，确定了系列，确定了比如说上币安，那你再去看啊这个纵向的啊，比如说猫系列有这么几个，那我到底应该选哪一个对吧，狗系列有这么多，我到底选哪一个你别均分原则，我觉得这个世界上我觉得它不能等权，啥都是等权啊，对不对，权利就是它应该是不等权的，就是不同的代币因为它的表现，它的这个价值洼地，它的上限不一样，所以它的什么不一样啊，它的权重不一样，是不是权重不一样，你别说这个买500刀那个买500刀吃大锅饭嘛，这不是啊啊，对不对所以我们来看比如说这个狗狗系列当中多吉史币对吧，它是不是就狗狗系列，多吉史币 Froki 啊，这个帽子狗 Bonk 对吧，12345这五个，你难道每个是评分吗，不是对不对，那你就要知道哎，多吉系列它的市值有这么高的对吧，这个我还要不要买，它的空间是多少啊，那可能最终的结论是 no， 我就不买它了对吧史币对吧买不买，不买，因为它的市值太高了嘛，那你就筛选掉嘛，那剩下你就知道哎，那一个是帽子狗对吧，一个是 Froki 对吧，一个是 Bonk 对不对要么就这三个你都买，要么就是说哎，你会觉得哎，这个Bonk好像我不是很了解，或者整个看一下它过往的这个表现对吧，在过去三个月它不如这个帽子狗和 Froki 啊，本来比如说假使你每个是买个10000刀啊，10000刀五个嘛，你总得给了它50000刀的一个预算，12345对不对，当你这两个去掉之后，或者说这个去掉之后，那你留下两个，你是不是每个可以买2.5万刀，这叫什么，我们一直在讲巨额或者说大钱它等于什么啊，这个是公式，等于这个确定性加重仓。你别那么确定啊，但你每个买个500、300有个啥意义啊兄弟们对吧，有个啥意义。所以说我们一定不能贪多，关键是你买少了之后你还可以干什么，你还方便你去观测记录，不然买太多啊靠，每天 A 平台看看 B 平台看看，我之前深受其苦呀，真的累得一逼啊，这个都是血泪教训啊，分享给大家，大家明白。所以我们其实就是说对于这种敢重仓的代币啊，我们要基本保证它的一定的一个分散性，但是我们又不能太过多，比如说狗系列对吧，你就买两个够啊，或者买三个够啊，你别弄五个每个买一点啊，挖系列 PP BOM 对吧， APU 还有个拇指挖，还有其他的对吧，那 PP 可能大家肯定都要去选嘛，容易嘛而且它的市值跟这个狗系列的容易还有非常大的一个空间对吧，狗系列的容易不说牛市当下是200亿，然后呢这个 PP 300亿，那 PP 你说跑成狗系列对吧，或者跑不成狗系列跑成史币对吧跑不到这个多吉的一个高度，跑到史币你看100亿对吧，还有三倍呢是吧，还有三倍呢，这只是当下，一到牛市的时候它跑到100亿真的问题不大对吧，跑到100亿，跑到200亿，跑到300亿，它就有3倍到10倍的一个空间 PP。 所以说你只要想明白这一点，那哪怕当下价格高一些对吧，有时候你要硬上车你也可以上个 10%、20% 的车位嘛，其他的你等它回调的时候嘛，而不是踏空对不对，然后呢这个 BOM 哎可以，然后这个 APU， 所以说挖系列可能就会知道选这三个，因为像什么拇指挖呀或其他虽然也是挖系列，但它的市值这么低，你做点短线，你判断完之后你想做点短线100-400刀是可以的啊，是这么选的。猫系列对吧，猫系列其实我觉得这一轮它的启示是非常好的，你看这个挖系列涨了这么多的市值，你可以去看
蛙系列跟狗系列之间的市值差距，你再去看猫系列和蛙系列的这个市值差距，就是大家要层层对表，对吧？当我要去买蛙系列的时候，我就用蛙系列去对比狗系列，当我要去买这个猫系列的时候，我就要猫系列去对比蛙系列。这叫什么？就是做任何东西你要有坐标系啊，有坐标系你心里面才有一个预期啊。你为什么后面拿不住，对吧？因为你不笃定，你没有预期，你觉得涨个 10% 20% 已经 YYDS 啊，你好香哦，然后你卖完之后发现我靠，他妈的居然能涨3倍，居然能涨5倍，是不是、啊、兄弟们啊？这个不管是做短线卖飞也好，做长期卖飞也好，就是原因是什么啊？原因是什么，对吧？大家要去想一想，而不是说啊，我这个人就会卖飞没关系，卖飞永赚。你不要自我安慰，你可以多卖一点的啊，你可以多卖一点的。 OK，所以是这样。但是我们买猫系列，我们要知道它还目前还没有啊任何一个上到这个币安。如果有一个上到币安，我告诉你，那妥妥的就可以重仓啊，不管是 PopCat 还是下个 Cat 还是 Michi。 所以说当下你要去买它们，哪怕它们只是在链上，它们依然有非常大的一个机会啊。但 PopCat 呢，它整个的市值现在有点高，所以说在猫系列当中，你可能又会知道分配额度，对吧？你总的给猫系列有$30,000啊，正常来讲你一个砸个$10,000，对吧？但是你会觉得哎呀，猫系列的上涨空间可能有限啊，如果它不上不了这个币安，那我是不是我就买个$5,000，下个 cat Michi 啊，这两个我可能每个给它个$15,000，对吧？其他的呢就再说嘛，其他的就是更多的你在关注的嘛。这个其实就是选咪咪的方法论啊，大家觉得牛不牛逼啊？有没有收获啊？有的话一定要点个赞，点个关注啊。然后呢，我们在这个付费社群啊，我这边有个付费社群，然后呢会分享我自己的投资的一个理念啊，这个财富密码 啊，反正就分享了很多，不管是一级的、二级的，然后呢我自己8位数的投资经验，然后的话我每天4个小时、5个小时的深度学习。你不要觉得啊，好像我看 YouTube 就行，它有个滞后性，以及它只是我们群内或者说我自己的学习笔记当中分享的一部分而已啊。大家其实我觉得就是付费学习，它会比自己摸爬滚打更快啊。如果感兴趣的啊，就是大家懂的啊，有这个付费意识习惯的，欢迎链接，欢迎交朋友啊，直接在我的主页简介能看到我的联系方式。 OK， 这边呢给自己打一个小广告，其实也不是小广告，我觉得真的是对你们会有帮助的。那我们讲完这个咪咪，我们再来讲这个 AI 板块，对吧？一样的 AI 为什么火，你自己去看这个阿卡西，对吧？哎呀，这个阿卡西它是 AI 板块当中的一个代币，你看它的一个表现啊，包括这个 RNDR， 对不对？ RNDR 还有一个叫什么 FIT 啊，还有那个啊，反正就是包括世界币它都火。但这也是我自己目前买额的。那我觉得我要去不能太复杂嘛，所以说整个 AI 板块我之前是选了4-5个啊，5-6个，然后呢现在我去把它删减完，我就只买这三个啊，只买这三个。这个要跟大家讲一讲，比如说这个 RNDR 基本上是我们阿卡西。那关于它的一个简介呢，我之前其实我们的视频其实之前也分享过，这个 TIO 呢它是 AI 加算法，所以算法这个我要赌一个。然后呢 RNDR 呢是 AI 加算力，我要赌一个。然后呢阿卡西呢是去中心化的云计算，我之前还买了这个 GRT 跟 FET 啊，就去中心化的一个谷歌协议啊，去中心化的谷歌，你可以这么理解啊，理解起来倒挺方便。那我看它过往的这个表现会差一些，所以我说哎呀，三个哎呀，看不了这么多，烦得很，对吧？我就保留三个。为什么呢？为什么本来我可以买5个，就是我买3个我的分散性也得到了保证，大家明白吗？然后呢我其实把它聚焦一点，分散性得到保障的情况，且这样的 AI 代币我觉得它是能够支持重仓的，对吧？比如说我每个买个原计划买个比如说$20,000啊，我总的$100,000，那但是呢我这划下来之后，我是不是可以 RNDR 买$30,000，对吧？阿卡西买$30,000没什么问题，就是说你能够长持不怕归零的代币，你没有必要买太多。你怕归零的代币，对吧？像链上冲土狗，可能很多时候你的分散性要相对更多一些啊。你不能说我每个赌5000，我靠一亏给你就亏个5000，大家能明白吗？啊，这个是既能重仓的币和不能重仓的币，你的这个分散程度的这个丰富度是会不一样的啊，这个要记下来，这个也是能够给到你们帮助的。 OK， 这个呢是又延展一下，那我们应该怎么选？这边呢其实有两个，一个呢很多人就讲说啊，看技术看概念我觉得都挺难，说实话 AI 板块怎么选，我觉得就容易你也得选一选嘛，对不对？第二个呢还是市值的话，其实坦白讲它不是很好去对标。为什么呢？因为它上一轮还 AI 还没起来呢啊。我为什么买 AI 这个补充一下，因为 AI 就是大趋势啊，今天这大会明天那大会，对吧？就跟咪咪一样，它你看
它不断的这种上涨的这个频率次数很多，做短线做长线都很香啊，兄弟们，对吧？那这个阿卡西还有一个点呢，我会去判断，比如说它18亿，我觉得它空间还是比较大的。你看这个 TAO 90亿，对吧？这个是 FDV， 我们看这边，你看阿卡西它8亿，这是我之前记录的，现在它最近涨了一些，肯定超过8亿啊，应该10亿了。我这边可以给大家看一下，我们来现场看一看它的一个市值嘛。但是呢，即使它涨到10亿还是比较 OK 的，你看它现在是多少，我们看一下，11亿嘛，对吧？你看通过市值的一个变化也能知道它过往表现是可以的啊，兄弟们。然后呢，这边8亿我会觉得它的空间会大一些，对吧？因为市值低呢空间大嘛。然后呢，这个30、35都还好，因为他们，对吧，还没有出现这个百亿市值呢啊，那么拭目以待，做到百亿翻个三倍啊，轻轻松松，是不是？所以说这个 AI 板块我是这么选的。那 AI 板块呢要补充一点，比如说像很多人就说，哎，博主，你跟我说这个世界币怎么样 ？WID 啊，你知道吗？他是奥特曼整的呀。奥特曼是谁啊 ？ChatGPT 背后的老板啊，多么牛逼啊，是不是啊？他那个理念，等等，这边呢要涉及到我们一直讲的一个 FDV 的一个问题，对吧？哇靠，这个世界币的 FDV， 你们去看，能不能吓死人啊？我靠，他有天上的解锁啊！但是我又话一转过来，就是我不能说因为他有天上的解锁我就不能买他，所以我能确定的就是世界币，如果你长持的话，你一定会深套，被套的不要不要的。你应该拥抱它，正常的你可能就别买它。我之前买过啊，大概6美金买的，然后10美金的时候卖的很早啊。我一看到它这个 FDV， 我说算了，我也不想去折腾。什么原因呢？就是当它如果跌的价格特别低的时候，然后呢你是想要做短线可以买，但等它下次比如说哪个 AI 大会一开，它一涨起来的时候你就卖掉了，你不要等着拿啊，因为它不断解锁，不断稀释，你真的会容易被套。这个要跟大家去讲。所以我们一分为啊，为什么？因为世界币它的一个稀释，或者说我们讲那个 CX 确实方便用户韭菜容易去理解，所以短线的机会确实是可以的，对吧？包括庄啊等等它拉盘，但长期的话我告诉你容易被套。这个就要看你是想要去做点短线，做短线搞不准这个 WLD 它做短线的这个魅力可能会高于其他的 AI 代币，它的这个涨幅可能更夸张，因为韭菜的共识嘛，大家懂吧？啊，对不对？但你做长线的话，被套的概率是远远大于，或者说基本上是大部分是被套的。这个就是 AI 板块应该怎么选啊。那其他的代币说实话，您这个游戏也好啊，这个 Deepin 也好，对吧？啊 WA 也好，预言机也好，我觉得我这现在发现大家都讲的是说哈，对吧？咪咪住皇宫，对吧？投资价值我靠一场空啊。当然这个一个玩笑话，有些价值币还是要去弄啊，还是要去关注，但真的你懂，但凡我都买价值币，我干嘛不买以太坊，干嘛不买比特币呢？说实话，我对其他的那价值币我现在真没有那个心力去研究去了解，对吧？它的这个表现也让人很失望，是吧？在这个币圈大家讲 shitcoin， 那什么狗屎币啊，我操，真的是烦得很，对吧？积极参与半年，我靠，不赚钱不说，让我那么亏得裤衩都没有，这个是大家的一个感受。所以啊，我们就拥抱热度，拥抱势能，赚钱很多时候，对不对？你天天去研究，我靠，这技术牛逼啊，我靠，不如别人说，我操，今年这个数据说不要谎嘛，秘密表现就好 ，AI 就是表现就好嘛，对吧？你记数据，再想想它的逻辑，得到一个我觉得这个还是能够蛮让人幸福的理由。那我他妈选个其他的狗代币个狗板块干嘛？我肯定就是选这个秘密和 AI 板块嘛，对吧？你别说我一样的，我要选8个板块5个板块分散一下，博主你懂不懂？我说那你牛逼，你去试吧。 OK， 当然这只是我的个人建议啊，大家自己做好研究调研啊，都是成年人，对不对啊？你们赚钱跟我没啥关系，是不是？ OK， 那感谢大家。